养生贵动，养心在静，懒散清闲，思虑旺盛，食补药补莫如心补，足不出户不如忙碌，烟熏火燎不吃最好，油炸熏泡少吃为妙，臭鱼烂虾索命冤家，冷物冰齿，热物灼唇，少吃红肉多吃蔬果，饮食有节规律生活，头部一冷脚部一热，手机好看切勿贪恋，早睡早起洒扫庭院，急走慢跑勿忘锻炼，琴棋书画百书博览，遇事至怒切勿苟欢，饮食勿暴，少吃晚餐，食不言语，睡不盘算，低糖低盐绝不吸烟，少食脂肪，食量莫贪，按时起床，睡眠有点，年龄偏大身体要慢，饮酒勿过，名利不贪，闲事不管，格局要宽，夏不睡石，秋不睡板，春不露脐，冬要保暖，白天多动，夜里少梦，睡前烫脚，睡觉真好，先清心后睡人，保你睡出个大美人，负面人少掺和，保你修出个大帅哥，健康哥要记牢，家庭和睦身体好，听完照做不生病，健康快乐喜事多。